刘銮雄17岁女儿刘秀莹唔止跳舞精，吉他钢琴一样掂。6月5日是传出商人刘銮雄大柳病重消息，虽然有关方面其后出嚟澄清大柳身体健康，但亦令外界再次关注佢嘅私生活。佢同前女友吕丽君（现改名吕佩琳）嘅女女刘秀莹 （Zoe） 已经17岁，至少展露艺术天赋，除了跳芭蕾舞，亦识唔少乐器。最近佢又喺 IG 分享自弹自唱功力。大柳2015年同金比陈海允注册结婚，佢同旧爱吕丽君嘅女儿刘秀莹 （Zoe） 遗传妈妈美貌，一双大眼睛相当有灵气。之前分享唔少跳舞相片，最近就上载一条弹琴片段。Zoe 背对镜头坐喺三角琴前弹奏，另外仲有一啲电脑剪接同弹吉他嘅贴。佢留言话 ：Behind first scenes of recording my new cover。上古是为个人第三张 App 做准备，而在他 YouTube 频道亦见到多段自弹自唱短片，相当有音乐天分。